过去一周，马来西亚发生了2次轰动东南亚的针对男童桑拿的突击行动。第一次呢是发生在吉隆坡，一家同性桑拿被警方联合突击，201名男子被捕，其中包括医生、教师、执法人员，甚至还有当地的副检察司。那么第二次呢，地点换到了槟城，又有13名男子在一家桑拿中心被捕，从19岁的大学生到66岁的大爷，全都被警方带走了。连续2天，2个城市2次针对男同性恋场所的突击行动，这就不能再是简单的扫黄行动了，而更像是一场针对一个人群的联合出击了。它牵动的是一个国家对 LGBT 群体的态度，是当地政治气候的变化的晴雨表，给许多 LGBT 的隐秘生活带来了一些不安全感。那么今天呢，强哥想就这个问题再录一期节目，讲清楚以下几个问题：这2起突击是怎么发生的？为什么马来西亚突然要这么严厉地针对我们性少数人群？这对于性少数群体来讲的话，又意味着什么？同时的话，这背后又反映了怎样的区域的形势变化？接下来讲一讲11月29号啊，槟城警方在北赖地区突击了一家营业5年的桑拿中心。那么根据当地中国报的报道，警方在当天晚上7点钟左右突击了一栋3层楼的店铺的2、3楼单元。有人呢是只穿着内裤，场内啊有桑拿室、有隔间、有休息区，当然也有一些安全套和润滑剂。在当天晚上的警方行动当中呢，总共有13位被带走，其中有11名是本地人，而2名呢是外籍人士，来自泰国和中国，年龄呢是从19岁到66岁。另外呢，有2名员工也被带走调查。报道当中刻意的提到说，桑拿室的墙上贴着一张指南图，告诉顾客呢，可以通过手环和脚环的佩戴方式来识别别人的性偏好。而警方援引的罪名呢是刑事法典的377B，即所谓的违反自然秩序的性行为。所以强哥认为啊，这类社群空间里存在的这所谓的一点暗号啊，恰恰说明了被压迫的性少数社群的生存智慧。因为当我们公开身份会带来自身的威胁的时候呢，人们就会创造隐秘的语言和符号，因为这种东西的存在本身就显示了当地社会气候紧张的证据。在槟城桑拿被警方突击的前一天，吉隆坡警方突击了一家同志场所，警方呢当时带走了201人，其中包括公务员、外交官，甚至还有副检察司。那么在南华早报的报道当中啊，许多被警方带走的人仅用毛巾裹着身体脸部呢甚至都没有打码，整齐地排着队走出大楼。那么这类视频在网上大量的传播，这不是在执法，这简直就是一种羞辱。不过略微让人宽慰的一点消息是什么呢？法院拒绝了警方延期扣押的申请。在被捕的201人当中，171人当晚获释。因为还有100来人是穆斯林，所以呢，当地的伊斯兰宗教局仍然会以宗教法调查他们。马来西亚针对同性恋的法律到底如何？很多人以为呢，马来西亚有禁止同性恋的法律。强哥之前也有这样的误解，但事实上呢，并不是这样子的。在马来西亚呀，适用于所有人的联邦法律当中没有禁止同性恋的条款，但是呢，有一个英国殖民时代遗留下来的一个法律条文，就是我们常讲的刑法377条，那禁止肛交与口交，不管你是同性恋还是异性恋都不行。那么这种法条在现代的社会当中已经很少用于起诉了，因为别人是否有肛交或者说有口交的行为，通常发生在一个私密的场所里面，你这个公权力啊，你很难去证明它。但是呢，它作为一种恐吓的工具是一直存在的啊。对于同性恋社群来讲的话，就是一直有一个心理的阴影。马来西亚呢还有一种州属的伊斯兰法，那这类法律的话呢，只适用于穆斯林。这种法律它禁止男男的性行为，也禁止女女的性行为，同时它还禁止男扮女装或者女扮男装。所以我们看到的许多媒体的报道里面，其实是因为州宗教局的执法产生的。马来西亚的法律体系啊，它呈现的是法律双轨制下的压迫，差异很大。同一件事吧，对穆斯林和非穆斯林的后果其实是完全不同的。那这一次在这个男童社群里面表现就非常的明显，而这次当地执法部门的公开羞辱啊，被相关组织就批评说这是不尊重人权，因为他不需要审判就能够摧毁一个人的生活，而且这些人当中有很多人是公务员、是教师、是医生，那么他们失去了这种隐私的代价，就可能就会失业了。
被公司解雇了，甚至家庭破裂或者长期会遭受这种污名化。那么讲到这儿啊，强哥也会有一个问题：为什么马来西亚最近突然所谓雷厉风行的要针对我们男童社群呢？那么南华早报在一篇评论里面就指出来说，这一次的突击行动啊，很可能与马来西亚的政治气候保守回潮有关系。马来西亚的总理安华的话呢，曾经自己啊就因为击奸罪入狱了多年，但比较讽刺的是，作为一位受害者，他在上台执政之后就公开表示说，性少数的权利呢是不会被承认的，因为任何有这样的期待都是妄想。那么近期马来西亚政府针对 LGBT 人群的动作也是不断啊。首先他们查封了彩虹色的 Swatch 的手表，你看连彩虹色都容不下了，而且还查扣了一些 LGBT 主题的聚会活动，起诉在手机当中存有同志色情内容的人。宗教当局的话呢，还会公开惩戒跨性别者。那么再加上这一次的那么连续的突击同性恋桑拿，你要是真有本事啊，你就别让马来西亚天空当中出现雨后的彩虹，你有这本事吗？反正这一系列的针对性的这个行动啊，让一个核心的逻辑就显现出来了，就是当政治环境需要拉拢这些保守派的时候啊，就拿弱势群体，拿咱们性少数人群的权益来开刀了。因为同志社群呢，在这样的政治结构当中是最容易也最安全的牺牲品，因为这个社群是缺乏政治代表的，没有投票的影响力，又可以轻易的被道德化抹黑。所以呢，每一次打击不道德的行为的时候，这个不道德是打引号的，本质上都是在做政治的表态，根本不是什么公共安全问题，它实际上是一种政治的一个针对性问题。马来西亚当地的组织法律尊严以及姐妹正义啊，都在这两起事件发生之后发出了警告。因为第一，警方的行动呢会造成大量的隐私泄露，其实已经成为了一个司法的危机。那这些被捕者的姓名、职业，还有这个视频的内容都在网上流传，这种情况足以毁掉一个人的人生了。第二呢，那么这个社群啊，有可能会因为这一系列打压被逼入了更深的地下空间里面，因为性倾向是不可能改变的。这个是一个基本的常识，但是越这样打压我们这个社群的话呢，就越没有人敢在正规的渠道寻求健康的服务了。所以当地的同性恋者的这个行为有可能会变得更加的隐蔽，对妨碍等公共的健康更为不利。强哥认为当国家机器用羞辱、公开化或者群体性的展示来针对一个群体的时候，它打击的从来都不是犯罪，而是影响到一个社群的生存权利。那么这样的治理方式只会造成更高风险的性行为，更严峻的公共卫生的后果，也会让当地的 LGBT 朋友们的健康状况变得更加的脆弱。赌啊，是永远都不可能成功的，而真正有效的做法是输，是接纳，是平等的对待我们性少数社群。但是呢，这次马来西亚发生的这个事情，其实它不是一个孤立的事件。我们如果放在这个更加大的一个区域的范围来看的话，从印尼的反同性恋法草案，再到新加坡前2年才废除的377A， 但是呢，它同时又在强化传统家庭的定义，再到菲律宾当地为 LGBT 群体争取平等权益，仍然非常的困难。整个东南亚可以说正在经历一次文化的、宗教的、政治力量之间的紧张与对抗。在东亚也好不到哪里去日本的高市早苗上台之后呢，东京的高等法院上周就裁定日本拒绝承认同性婚姻不违反宪法。那么这个判决令我们 LGBT 社群感到非常的震惊。之前呢，日本已经有10余对的同性伴侣在全国范围内提起了诉讼，就是因为不能跟同性伴侣登记结婚呢，所以他们寻求国家的赔偿。在过去6起相关的诉讼当中的话呢，已经有5起高等法院曾经裁定同性婚姻禁令是违宪的，而东京法院的这一次判决的话呢，是 LGBT 社群在高等法院中的首次败诉。中国呢，最近2年也是，警方也加大了对男童桑拿的这个监管。在长沙，警方从几家男童桑拿里面带走了大量的同性恋者，而在北方的一些城市也陆续发生了类似的情况。所以如果你最近要来中国旅游的话，我其实是不建议你去同志桑拿的，因为风险要比过去更大。一个社会最能看出文明程度的，不是如何对待多数人，而是如何对待少数派。对待性少数社群的方式是一个国家价值观和文明的试金石。而今天马来西亚发生的一切也恰恰说明，这个国家离一个文明
包容和多元的国家还差得太远。感谢收看这期节目，您对这个议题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讨论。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。